朋友们好，我是李医师。提到荸荠，可能许多人会感到陌生，可一说起马蹄，想必大家就清楚所指何物了。在咱们先辈们流传下来的宝贵经验里，马蹄无疑是一种颇具价值的好物，它有着诸多益处。要是在冬天碰到了，不妨适量多吃一些，说不定就能让大家安稳地度过整个冬天，不用受咳嗽的困扰了。我认识的一位邻居，之前咳嗽的特别厉害，尝试吃了马蹄之后，情况明显好转了许多。接下来，咱们就一起深入了解一下马蹄都有哪些好处吧。在润肺止咳方面，马蹄有着显著的功效。马蹄性偏寒，味甘，有着较为明显的清凉特性。当我们身处干燥的环境中时，食用马蹄能够有效地缓解口干舌燥的状况，而且马蹄还具备清除肺部积聚痰液的能力，对于因肺热引发的咳嗽以及喉咙部位的不适感，都能起到很好的舒缓作用。尤其是进入冬季，空气愈发干燥，这时候适量食用马蹄，对预防呼吸道疾病是很有帮助的。从促进消化的角度来看，马蹄的作用也不容小觑。每100克新鲜马蹄大约含有 2.4 克膳食纤维，这些膳食纤维能够增加粪便的体积，进而促进肠道蠕动，从而有效地预防便秘情况的发生。同时，马蹄中含有一定量的淀粉酶以及其他消化酶，它们可以辅助人体对食物中的大分子物质进行分解，使得这些物质更容易被人体吸收利用。再说说利尿消肿这一点，马蹄称得上是钾元素的优质来源。每100克马蹄中大约含有297毫克钾。钾这种矿物质对于维持人体的电解质平衡起着关键作用，并且它能够促使人体多余的钠通过尿液排出体外，以此达到利尿的效果。通过促进排尿，能够减少体内多余水分的滞留，这对于那些容易出现下肢浮肿的人群来说，益处是十分明显的。在辅助降血糖方面，马蹄也有着独特的优势。马蹄属于低血糖生成指数的食物，这意味着食用马蹄并不会使人体的血糖水平快速升高，所以它很适合糖尿病患者将其纳入日常的饮食当中。此外，有研究表明，马蹄中的某些活性成分可能参与到人体内部脂质代谢过程的调节当中，有助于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以及甘油三酯的含量。不过，仅仅知道马蹄的这些好处还不够，我们还得了解怎样使用马蹄才能让它的功效发挥到最大程度。下面我就给大家分享几个实用的食用方法。首先是直接生吃，新鲜的马蹄吃起来口感很脆，咬上一口，汁水四溢，味道是甜中略带微酸，给人一种清爽的感觉。但需要注意的是，在生吃马蹄之前，一定要将其彻底清洗干净，最好先用开水烫一下马蹄的表皮，然后再进行削皮处理，这样可以去除马蹄表面附着的细菌以及杂质，让我们吃得更加安全放心。其次是马蹄甜汤，如果家里有老人牙口不好，或者小朋友怕凉的情况，那么可以把马蹄煮熟之后再吃。具体做法是，先将马蹄切成片状，然后加入适量的冰糖一起煮。煮好之后，既可以当作茶饮来饮用，又可以当作甜品来享用，可谓是老少皆宜。还有马蹄排骨汤，马蹄本身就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再搭配上排骨所提供的充足能量，使得这道汤特别适合在秋冬季节饮用，对于预防感冒咳嗽也有一定的帮助。而它的做法也比较简单，参照平常炖汤的步骤操作就行。当然啦，任何事物都有两面性，马蹄也不例外。
由于马蹄的性质偏寒，所以脾胃虚寒的人应当尽量少吃，否则很可能会引发腹泻等不适症状。好了，朋友们，今天关于马蹄的内容就介绍到这儿了。希望大家看完之后，能够把这些知识分享给身边的亲朋好友，让更多的人关注健康。咱们明天见，感谢大家的支持。